冠疫情席卷全球1年多时间，许多国家损失惨重，而变异新冠病毒德尔塔毒株使得疫情形势雪上加霜。其可怕之处在于传播速度快，从2020年10月在印度被发现至今，已有近100国家惊现这种毒株。Worldometer 实时统计数据显示，截至7月1日，全球累计确诊病例超过1.82亿例，累计死亡病例超过396万。美媒报道称，美国感染新冠病毒德尔塔毒株的病例数不断上涨，几乎所有州都没有幸免于难。美疾控中心表示，美国约有20%的确诊病例感染德尔塔毒株。不过，由于大规模接种了疫苗，美国政府似乎已经开始放松警惕，多地已经解除口罩令，允许民众恢复正常生活。因此，很多人到公共场所不再做任何防护。世卫组织当即拉响全球警报，呼吁民众即使已经接种疫苗，最好也要遵守个人防疫措施，佩戴口罩，避免去拥挤的地方，保持社交距离。世卫官员认为，打了疫苗也不应该冒险，因为全球还有许多人没有接种，这些人将成为德尔塔毒株传播的载体。在这关键时刻，国家传染病医学中心主任张文宏给中国人送了一颗定心丸。6月27日晚间，张文宏在节目中表示，德尔塔是现在全球跑得比较快的病毒，比原先英国流行的阿尔法毒株要快约60%，但它无论跑得多快，仍然是冠状病毒，不是新的病毒。迄今为止，原来的防控手段仍然有效。张文宏举例称，在广州出现的疫情，通过非药物措施和扩大防疫，最终还是成功控制。中国基本上1个月内就能控制住疫情，从新发地开始到现在10多场疫情都没有超过1个月。张文宏表示，新冠病毒德尔塔毒株没有成为新的病毒，这意味着疫苗接种等防控手段仍然有效，而且从国内外数据来看，疫苗保护作用还非常有效。他坦言，现在疫苗接种率还不够，需要达到整个人群的80%以上。接种的人越多，病毒传播就多了一些障碍。随着疫苗接种率的不断提高，对付病毒会越来越轻松。新冠疫情席卷全球1年多时间，许多国家受到严重的冲击。中国凭借领先于全球的组织能力，第一时间做出反应，率先控制住疫情，并将之阻挡在国门之外，经受住了重重考验。但中国并没有因此而掉以轻心，而是依旧积极地做好防控，并向国际社会提供物资以及成功的防疫经验。据环球网报道，6月29日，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在北京以视频方式出席20国集团外长会。王毅表示，20国集团成员应坚持团结合作，在全球抗疫中发挥领导力，各方应加快落实全球健康峰会成果，本着科学的态度应对疫情，在疫苗、诊疗、联防联控等方面加强合作，为发展中国家提供更多支持。中国迄今已向近100个国家提供了超过4.5亿剂疫苗。中方呼吁有能力国家避免限制出口或超量囤积，为消除免疫鸿沟做出应有贡献。中国疫苗向近100个国家的民众提供了保障，突然爆火起来。在新加坡，人们为接种中国疫苗排起长队。据德国媒体6月30日报道，新加坡人虽然可以免费接种辉瑞和莫德纳疫苗，但人们还是更喜欢中国科兴疫苗，因为这是当地唯一传统类型灭活疫苗，对其充满信任。在向境外提供疫苗的同时，中国国内也快速地进行大规模接种。截至30日，中国累计接种疫苗超过12亿剂次，接种率超过40%。自从接种工作开始以来，全国各地每天都在有条不紊地进行。据统计，一天接种量最多时超过2400万剂。尽管中国接种疫苗速度惊人，但仍然严防死守，绝不放松，同时对入境规则做出严格规定。西方媒体这才回过神来，意识到正是这种负责任的态度，才没让疫情在中国死灰复燃。德国法兰克福汇报报道称，中国政府对疫情采取了零容忍政策，即使爆发小规模疫情，也都采取严格的措施应对。民众也欢迎和支持这样严格的防疫措施。这1年多来，中国新增病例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国家领导人在中国共产党100年庆典的集会上表示，中国从来没有欺负、压迫、奴役过其他国家人民，也不允许外来势力欺压中国。谁妄想这样干，必将在14亿多中国人民用血肉铸成的钢铁长城面前碰得头破血流。这些反映中国人民心声的强硬讲话，让西方媒体耿耿于怀。他们阴阳怪气，极尽抹黑攻击之词。法广网称，考量今日国际环境，会有人心存奴役中国人民的妄想吗？
文章称，这里大约指的是美国。美国唯一的不幸是对中国关心太多。美方最大的愿望是让中国与国际社会接轨，希望有一个富裕、强大、中产阶级阶层崛起的中国。如果说美国有妄想，大约是希望中国有一天也能认同普世价值，仅此而已。好一个仅此而已！建党100周年最大的遗憾是没有收复台湾，国家尚未统一。其原因是美国对中国关心太多。从美国支持国民党打内战到朝鲜战争时，麦克阿瑟把台湾看作是美国在亚洲和太平洋的永不沉没的航空母舰。从中美建交后的与台湾关系法，到美国像切香肠一样在一个中国问题上不断突破先例，包括出售进攻性武器，访台高官级别不断提升，不断推出各种涉台法案等等。任何人都知道和平统一台湾是最佳方式，可和平解决了半个多世纪了，还是没有和平解决。美帝国主义是中国统一的最大障碍。美国希望中国强大吗？从奥巴马的亚太再平衡到特朗普的印太战略，华盛顿从军事上疯狂挑衅中国。拜登政府上台以来，叫嚣以共同价值观为基础，组建针对中国的反华包围圈，在台湾、新疆、香港和贸易方面，以各种谎言为基础对中国实施制裁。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势力是中华民族复兴路上的绊脚石。自鸦片战争以来的100多年，正是外部势力把中国当作待宰的羔羊，中华民族到了亡国灭种的边缘。国家领导人总结称，1840年鸦片战争以后，中国逐步成为半殖民地半封建社会，国家蒙辱，人民蒙难，文明蒙尘，中华民族遭受了前所未有的劫难。国家的命运从来都是与个人的命运紧密联系在一起的，多少仁人志士抛头颅洒热血，为的就是国家独立与民族解放。中国为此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中国人为什么希望强国？强国的本质是为了安全与公平，而不是为了侵略与战争。中国人民为什么信任中国共产党？就是因为对内人民生活越来越好，对外拿枪保护人民。论外宣，我们差西方一大截，主要他们脸皮厚。美国全世界轰炸、制裁、打压，11艘航母在全世界耀武扬威。生物实验室遍布在中国和俄罗斯周边，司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。然后他们告诉你，我炸你是为了你好，你家有洗衣粉，你家人民不自由。至于你们国家的石油，就当我炸你的军费。中国在自己国家军演被包装成对周边国家的霸凌，中国周边密密麻麻的美军基地说成是弱者的预防措施。如此恶贯满盈的一个国家，愣是被包装成了灯塔，而中国靠贸易崛起的国家，硬是被包装成了好战分子。中国领导人的讲话让西方媒体如鲠在喉的是2个词，一个是外来势力，二是碰得头破血流。这2个词其实是有因果关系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外来势力胆敢继续干涉中国内政，欺压中国人民，其结果必然是头破血流。欺压中国人民将头破血流，这是中国人最朴素的价值观。中华民族的词典里有很多耳熟能详的词汇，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，人若犯我，我必犯人。朋友来了有好酒，豺狼来了有猎枪。我不欺负你，你也别欺负我。这么简单的逻辑，西方似乎是很难理解。他们总觉得他们可以随便欺负别人，但当别人有了不被欺负的实力时，那就要反过来欺负他们了。
当年小米加步枪，我们没让这些帝国主义殖民者得逞。今天我们手里有东风长剑、歼20、歼16、航母和核潜艇，更不能让帝国主义阴谋得逞。用我们的血肉筑成我们新的长城。14亿中国人民一定会让好战的外来势力头破血流。